再说一下那个麦克风的事儿。就是我把它那个神州 Z8带的这个喇叭自己给换了，喇叭自己换了。这个它本身它这个喇叭在的位置是在这儿，它这个是连的这个两根线。它左右两个喇叭，然后我就把那个它这个线给剪断以后呢，然后用的是那个锡给焊接的。它这里边有一个问题，就是我买的是没有买那个，它那个到淘宝上卖的有戴耳的。我网上查了一些资料，里边就是说都说小米10 Pro 的这个音效比较好。我就是在淘宝上这个应该是15块钱一对儿，就是上喇叭下喇叭它都是一样的。然后它那个到时候呢，就是说自己这个线它有两根线嘛，需要焊接正负极。你像它这个喇叭这个上喇叭下了，它差不多都一样，它就是说两个极，就是说你需要自己有那个焊枪，把那个用锡进行焊接一下。它因为两根线靠的比较近，就是说点的时候尽量离开点。这个还可以，这个面积比较大，这个喇叭就是比较小。我这个是后来用热熔胶给粘上了，就是固定一下嘛。它粘的时候，到时候如果是锡连块的，你自己拿那个竹竿膏划一下，把它分开。分开之后，我先焊接一个以后呢，然后打开电脑听音效就可以正常放出来。然后又焊了第二个，焊完以后用热熔胶把这个焊接的地方给固定了。我是买了两套，因为当时我看的时候就感觉怕自己焊错嘛，就买了两套。这个也能用，但是后来就是我这个粘的时候，他们有用那个紫光胶去粘的，我呢就用手里有热熔胶嘛，热熔胶把这个粘上之后，然后直接粘在笔记本上了。它这个音效就是说小米它用的好像是那个需要设置一个杜比音效，它其实正常也行，正常音效比它这个神州自带的喇叭我听着还行，这个喇叭听时间长了耳朵疼。这个小米的感觉还行，然后小米它到时候如果想音质好的话，可以在那个 Win10应用商店里面设置一个杜比音效软件。它那个软件是花钱的，然后到时候把它设置成杜比音效耳机模式，就可以调节电影模式、游戏模式和听音乐的模式、人声模式。我就是因为有的时候听音乐就不用挂外置的那个音箱了。感觉效果比它这个自带的这个要好一些。这里边就是注意的，焊接的时候不要把这个两根线焊在焊点上，短路，因为它两个芯片靠的比较近，两个这个正负极触点，它应该不分正负极啊。我就是按着，因为你像这个我这么粘的时候，它就是把它正负极这么线捋过来，就是不让用这线从下边弯过去。这个是这么放的。这么放了以后，然后这么先焊上之后，然后粘上，大概就是这样吧。它也有一个网上查的，有用 iPad Pro 的，还有是用那个黑鲨的，都没用。我这是因为当时我是这样粘的，这样粘它背面连接电脑，然后在电脑到时候开大音的时候，它有一个震动，我呢就用那个热风枪把这个胶给吹下来了，可以看到它边上这个都吹化了。吹下来之后，然后又反着，就这样弄的。这样弄了之后，开大音后，在手托的位置，就是在这个手托这两个位置，它这边这个位置不会震动。当时因为感觉震嘛，我就把它拆下来重新焊接的。还有一个什么问题，就是到时候你要是
没确定之前，可以先用那个胶带粘上，先放大音量，等确定感觉正反面合适了之后，再把它固定在这个电脑后边就行。这个是我换的这个神州喇叭。